者洪晨洪高雄报道，仁武警分局巡逻员仅15日凌晨0时15分巡经大树区某公寮，听到有人示警警察来了喊声，公寮随即有人影晃动，入内查看发现蔡姓男子持有十字弓及弓箭，并找闻声逃离，并趴在土堆藏匿林南，并在两人身上分别起出海洛因、安非他命、毒品。西浦派出所所长朱白雄与警员林光明巡经该处公寮前方不远，发现该公寮半夜亮着灯，并有示警喊声，人影跑动，入内查探时51岁蔡姓男子故作镇定，警方发现桌上有一把十字弓及5支弓箭，公寮旁还装有疑似射靶的圆形靶纸。原警进一步搜索，在高平溪河堤护岸道路上发现另一名男子趴在土堆上，经查他就是刚刚逃离公寮的45岁林男，并在其背包内起出一小包海洛因，返回公寮又在蔡男身上起出海洛因一包、安非他命5包及吸食器具。蔡嫌涉嫌毒品危害防治条例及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罪嫌，林则涉嫌毒品罪嫌，两人双双送办。